关心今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我们来看一下目前在台北市内湖区的室外即时影像，要特别提醒大家哦，其实在今天早晚时分天气依旧是偏凉的，如果你是需要早出晚归的朋友，还是要记得适时的添加衣物。卫星云图我们就要告诉您，在今天封面呢是位于巴士海峡，因此迎封面东半部地区还是不定时的会出现局部的短暂阵雨，西半部地区呢在一大早依旧也是会有一点点下雨的状况。好，尤其是以中南部的山区降雨会来得比较明显，但是呢从白天开始南部地区也是会下雨的，中部地区还有北部山区将会转为多云，有零星飘雨。另外呢北部地区的平地则是变成多云偶尔会透光的天气。另外在温度方面呢，在今天呢早晚时分各地的温度依旧是偏低的，最低温20到23度。好，不过高温普遍说起来还是会来到28、29度左右。好，另外呢在这个中南部地区这个温度不用说了，高温可能会来得再更高一点点。但是呢在本周开始天气上会出现两阶段的变化，气象局特别用一张图来告诉大家，在周三之前天气整体说起来是比较暖热的，不过周四开始就会变得比较容易下雨。我们来看到今天呢，您可以看到东半部地区还有中南部的山区依旧会出现一点点的局部降雨。好，同样的礼拜二礼拜三的时候受到封面远离的关系，水汽就会开始慢慢的减少，到时候呢雨区范围逐渐的缩小，天气整体说起来会变得比较稳定，会比较暖热。但是呢就从周三晚间开始即将有新一波的封面要报到了。好，到时候从礼拜四开始封面慢慢的接近，好，天气会变得比较闷热，同时也会变成下雨的天气形态。好，整体说起来呢这一波封面影响台湾比较剧烈的时候就出现在礼拜五还有礼拜六这两天，到时候呢各地都会开始下雨，同时温度会稍微的下降。好，整体说起来呢到了礼拜天的时候水汽还是蛮多的，中南部会出现局部的降雨，其他地区则是会有午后下雨的情形，不过呢周日开始的天气才会慢慢趋于稳定。好，因此呢在本周的天气状况其实比较不固定，大家务必还是要多留意天气上的变化。最后我们来看到今天的天气小叮咛，早出晚归的朋友记得要适时的添加衣物，多加留意温度上的变化。好，因为早晚时分的温度是比较低的。另外在今天呢北部地区的朋友多加小心，因为空气品质不是太好，亮起了橘色提醒，如果你本身呢是过敏族群的网友，在出门的时候口罩还是务必要备着，戴好戴满是比较安全的。以上呢就是这节气象资讯提供给大家了。